多久了？应该至少3天哦。终于盼到初5，小儿科诊所开始看诊，但一早10点钟就有不少家长带孩子来看病。他是没有呕吐、腹泻，就是一直咳嗽，至少3、4天了。小朋友不舒服，家长很担心。以这间诊所来说，光是初5早上10点挂号已经排到30号，但不止实体看病，视讯确诊新冠肺炎的患者，早上看诊也已经快10人。你有什么咳嗽、流鼻水吗？就是咳嗽。感冒确诊，各种症状都有。小儿科医师也统计，过年期间小朋友最容易出现的3大类症状，包含感染性疾病，也就是感冒、支气管炎、肠胃炎，甚至诺罗病毒；而没感染型就是饮食过敏、荨麻疹，尤其是气喘，在年节期间特别容易出现。因为天气突然变冷，过敏体质的小孩很多。过年期间烧香，或是说到南部去住客房，那很容易都诱发气喘。但得注意，不是各种状况都要送急诊，得是病况严重度。医师解释，要是孩子高烧39度以上不退，活动力下降，也病恹恹，以及肠胃炎、呕吐、腹泻5到6次，甚至出现胆汁，也可能是急症，得尽快送急诊。高烧不退啊，很倦怠啊，抽筋啊，那像呼吸喘不过来啊，这种你不一定要等到医生，你还是要到急诊去看。而一般感冒型症状居家照护，除了让孩子多休息，每天喝500到1000 CC 的水就足够。年节加上天冷，造成感冒旺季，家长不得不留心家中宝贝。TVBS 新闻王翔、张慧贤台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